近日有消息称，美国商业卫星在中国江南造船厂的造船厂拍摄到了一种新型军用战舰。从目前流传出来的所拍摄的照片来看，这艘战舰比中国已经服役的052地驱逐舰还要大，但它比中国刚出来的055大驱逐舰要小一点。所以很多的美国海军专家就开始推测，这艘军舰很可能是中国052地驱逐舰的升级版。052地驱逐舰，由于最近几年中国的海洋权益越来越受到美国和日本以及东南亚一些国家的侵害，所以中国越来越重视海军的发展，同时也重视海上武器的研发。未来一旦052地驱逐舰投入使用，那么中国航母将形成一种新型航母战斗群，这将大大缓解中国海上力量的压力。而且052亦属于全新的大型水面舰艇，并且它将来会成为未来中国海军的主要战舰之一，对维护国家主权具有重要意义。另外，中国已经在圈电推进技术方面取得了重大突破，因此中国的大型船舶未来将全部采用圈电推进系统，这无疑解决了中国海军目前的燃眉之急。一旦中国未来的052亿驱逐舰配备全点推进系统，052亿驱逐舰不仅可以在进行越洋巡航时大大的降低能耗，而且同时还可以确保战舰的日常动力输出。此外，在雷达配置中，052亿驱逐舰将使用与055驱动器相同的双波段综合射频系统，该系统将集成 X 波段和 S 波段，实际具有超远程目标探测、警报和导弹引导的能力。在此前，中国江南造船厂的官方网站确实拥有055驱动器的扩大版本，并声称它将升级全电推进系统、武器系统和该战舰的整体结构。现在解放军052亿驱逐舰已经被美国曝光，官方也正式发表了声明，称052亿驱逐舰综合一项新技术，它的性能再度提升。而且新机能大家现在应该已经清楚了，就是圈电推进技术的应用。当然除了这方面的改变，也还有其他方面的改变。在武器系统中，052亿驱逐舰和现在正在服役的052D相比略有升级，052亿舰首的位置将配备730级护高射炮，并且舰首的前部位置将配备48个垂直发射装备，舰尾当然同样配备48个垂直发射装置，所以一共是96个垂直发射装备。此外，052亿后部的直升机甲板也已加宽，可能是为直20运输机所做的准备。由于052亿驱逐舰的整个船长已经相对升级，起码在排水量已超过052亿的峰值，可能将达到8000吨，这与美国的阿利伯特级相当。